香港在1974年之前是历史上最黑暗的日子。我就在这个时候来到香港。我记得我老豆跟我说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我们是探长甩角。你都几抽得。咩波扎叔。我需要你的时候你是你啊。更入一条生路甩角。我阿豪一定还方便你们。我话过，总之我有嘅嘢，你有一半。我哋斗佢唔过噶。咩斗唔过？吓！而家全香港看喺我手。停止啊！开始啦！我扑你阿波！天下分黑白，白我最大，黑你最大。